你可能以为眼睛中了幻术，一个家伙站在地上晒太阳，它长着鸟的头，但是中间又没有腿，这是什么动物呢？其实这是一只渡鸦，体型是普通乌鸦的3倍大，大到翅膀垂下来把腿都遮住了。很多人不知道的是，其实渡鸦是鸟类中最聪明的，智商相当于人类6、7岁的幼童。当你摸摸它的嘴，它就会狗里狗气的走过来，让你再摸摸它的头。它很善于解决问题，喝不到水没关系，它会一次收集4、5颗石头，然后一次性丢到瓶子里，最后终于喝到了水。所以开水龙头简直是小儿科。它还会使用工具，会用树枝把你藏好的食物捅出来，然后把你当作工具人，让你扶好坚果，它来敲。有时会和小狗一样叼着盆子过来，甚至放到你手上，就是告诉你饿了。而且渡鸦很忠诚于自己的主人，会像小狗一样蹦蹦跳跳的黏着你。所以它又被称为空中的小狗，它完美的弥补了空中没有小狗的遗憾，而且它能模仿你的音色和情绪。Hi. Hi. Wow. Wow, yes. Wow. Wow. 看到男主人就秒变烟嗓。他见人说人话，大家好。见猫说猫话。而且它的羽毛在特定角度呈现五彩斑斓的黑，在古代是祥瑞。而且它很懂得感恩，会叼你喜欢的东西回来感谢你。此外，它们对爱情非常忠贞，是动物界少有的长情代表。它们一旦牵手成功，就会相守一生。